穿鞋不穿袜，没有臭脚丫，一头乱头发，梳头用手抓，走路像只鸭，今年一路发。一脸凶相的男人老朱推开整蛊专家办公室的门，趾高气昂地问坐在办公桌后的年轻男人：“老板，胡真在哪？”殊不知眼前这个小年轻就是胡真。为了惩罚老朱的无礼以及拿人钱财替人消灾，胡真指了指一旁的经理办公室。老朱骂骂咧咧走过去，结果门后是数十米的高空。接下来的一系列操作，更是直接将坐在马桶上的光屁股老朱送进了人来人往的商场，让他当场精神崩溃。作为整蛊界第一高手，胡真开一家整蛊公司，收取高昂费用帮人整蛊仇家，计划高超，手法独特。老朱打算和老婆离婚，却又不想分财产，便找到名声在外的胡真，企图通过整蛊将老婆逼成神经病。没想到老婆先发制人，花重金聘请了胡真，于是出价低的客户就变成了目标。另一边，车文杰被同事们善意整蛊，祝贺他升任经理。出这个主意的是公司最爱整人的香蕉，他的招式接二连三，车文杰不敢放松警惕。看到正在和香蕉说话的程月乐，误以为他也是香蕉请来整蛊自己的，于是在这样的机缘巧合下，车文杰认识了刚到公司的新职员程乐乐。一段时间的相处后，两人迅速坠入爱河。但车文杰不知道的是，女友实际上是公司董事长的千金，原本是隐瞒身份到公司视察，没想到却交了个男朋友。董事长得知此事后，嘱咐程月乐要小心应对感情。同为追求者的金墨基对此十分不满，表示车文杰根本配不上程月乐。他10几岁加入黑道，后来才回学校念书，对程月乐的感情是假，图谋家产是真。程月乐出言反驳，金墨基却表示要不了多久就让程月乐看清车文杰的真面目，两人不欢而散。金墨基敲开了胡真办公室的门，重金请他帮忙整蛊车文杰，拿人钱财替人消灾。胡真初步了解过车文杰的情况后，马上想到了一个绝妙的主意。他找来车文杰父亲车亲人的前女友，让他告诉车亲人，他还有个流落在外的儿子，并且打听到了车亲人的各种习惯，包括一紧张就抓胳肢窝，一开心就抓大腿，一起色心就抓头发，甚至一听到爸爸2个字就犯羊癫疯。这些奇葩操作，胡真都1比1还原。车亲人偷偷观察后确认他就是自己儿子，父子俩抱头痛哭。车亲人取下用自己毛发编的红绳送给胡真，庆祝父子相认。就这样，胡真成功以车文杰同父异母弟弟的身份住进了车家。突然冒出一个20几岁的弟弟，车文杰觉得有些蹊跷，他和老爹提出滴血认亲，老爹觉得那样会伤害胡真的自尊心，于是车文杰决定用一种无伤大雅的方法拿到胡真的血，那就是让他意外受伤流血。从 mini 穿云箭到超大号剪刀再到菜刀，意外频出，笑料不断。好在最后终于拿到了胡真的血。车文杰和老爹赶忙到卫生间验证，发现两人的血成功融在了一起。误会弟弟的车文杰有些愧疚，为了补偿胡真，他让同事阿超将弟弟面试进了公司。殊不知那些血是胡真提前准备好的 O 型血包，不愧是玉树临风的整蛊专家，简直算无一策。翌日，胡真穿得十分帅气来到公司，结果阿超却没有给他安排工位，搬了张小凳子让胡真坐在一边。同事们窃窃私语讨论胡真靠关系进公司，为此大家决定整蛊他，但他们的手段对胡真来说都是小儿科，结果自然是小巫见大巫。胡真游刃有余地化解了所有危机。中午，车文杰介绍程月乐和香蕉给胡真认识。香蕉因为上午的事对胡真颇有敌意，趁着车文杰和程乐乐逛服装店的功夫，二人剑拔弩张。胡真更是靠着精湛的整蛊招数，把香蕉戏耍了一番。下午回到家，胡真和老爹穿着自制的戏服，唱着自制的戏文，玩得不亦乐乎，任谁看都是亲父子无疑。这时车文杰推门而入，默契十足地加入了游戏。他口中念念有词，唱的是餐厅戏耍香蕉犯大错，缓和关系是大事，明日香蕉过生辰，道歉礼物不能少的戏。胡真回嘴说车文杰胳膊肘往外拐，老爹表示为了他大哥能娶到大嫂，胡真该低头就低头。胡真 no， 老爹 go。这件事就在老哥和老爹的武力压制下定了下来。第二天，胡真打完球摔得浑身是泥来到香蕉家，车文杰让他到房间换身衣服。这时，香蕉远在纽约的男友葛丽打来电话，但他并不是要给香蕉送祝福，甚至根本不记得他的生日，打电话来是为了和香蕉分手，并表示自己马上就要结婚。生日当天被分手实在是一件让人痛心的事。香蕉佯装无事挂断了电话，随后躲进房间痛骂渣男。沉浸在伤心事中的香蕉过了好半天才注意到穿着奇装异服站在一边的胡真，也很快得知那128朵白玫瑰其实是他送的。香蕉对胡真的态度有了改观，程乐乐为了让他开心点，提议到迪斯科嗨一下。到迪斯科穿西装会显得太老土，于是胡真拿出一件衣服让车文杰换上。车文杰穿上不久就觉得背上有些沾，但他并未多想，也没再换。几人来到舞厅，车文杰和程月乐到舞池跳舞。香蕉觉得聊天没意思，拉着胡真也走进舞池。胡真当即来了段不伦不类的野蛮蒙古舞，周围人纷纷侧目。
香蕉急忙拉着胡真坐了下来，跳得好，下次不要再跳了。见香蕉总是闷闷不乐，胡真指着舞池中的一个光头，问他信不信自己有胆去敲3下男人的大光头。香蕉看着一脸凶相的光头，劝胡真算了。胡真二话不说就走进了舞池，果然靠着过人的嘴皮子功夫唬住了光头，敲了4下他的大光头，大功告成，但没完全告成。光头很快反应了过来，纠集一帮混混来算账，双方大打出手。车文杰的衬衫被撕破，露出了背后的纹身，原来这件衣服就是个大号纹身贴。闹剧没有持续多久，警察很快就带走了双方。董事长和金墨基前来保释乐乐，程月乐叮嘱爸爸不要让车文杰察觉二人的关系。没过一会儿，胡真和车文杰一前一后出来，董事长自然看到了车文杰背上的纹身。金墨基在一旁煽风点火，表示早就说过这父子二人是混黑社会的。董事长一直很欣赏车文杰，他相信车家父子的为人，认为车文杰只是年轻气盛比较冲动，不是什么大问题。父子3人回到家，车文杰看着胡真吊儿郎当的样子，劝他做些正事，不然迟早会变成咸鱼。胡真不认同车文杰的说法，提出互相假扮对方一天，谁装得像谁就赢，以后输家就要听赢家的话。车文杰欣然应战。晚上，胡真来到药店，买了一瓶顶级催情药外加1罐痒痒粉，然后偷偷摸摸溜回家，把痒痒粉倒在了自己的短裤上，让扮演自己的车文杰换上。两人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来到电影院，偶遇了一起来看电影的程月月和金墨基，显然是要让车文杰在女友面前出丑。车文杰挡着脸，怕程月乐认出自己，几人先后进了放映厅，好巧不巧还是前后排的座位。胡真将1罐放了催情药的可乐递给车文杰，车文杰猛灌一大口，接着痒痒粉和催情药都开始发挥作用，威力巨大，让车文杰难以自控。他努力按下自己不听使唤的手，控制着自己不要对旁边的女士做出格的举动，结果力道用得太大，一甩头和胡真来了个世纪之吻，药效愈发强劲，实在控制不住的车文杰一把拉过后座的程月乐，一招反客为主，给金墨基扣上了勾引大嫂的帽子。没等他解释，就带着乐乐离开了影院。金墨基则被吃瓜群众一顿暴揍，鼻青脸肿的他对胡真的整蛊能力产生了怀疑。胡真表示，整蛊对于防备心重的人有奇效，对上热情又没心机的人反而有些棘手。第二天就是胡真扮演车文杰的时候，他要趁此机会彻底整倒这个没有心机的男人。一大早，胡真打扮成了大人模样，拎着和车文杰一样的公文包来到公司。今天是个重要的日子，公司打算和日本吉川集团谈一个很重要的合约。董事长看在车文杰的面子上，允许胡真旁听学习。会议开始前，胡真在董事长和车文杰的茶水中放了泻药，两人忙着上厕所，只能让胡真先接待日方。胡真对日本人没什么好感，新仇旧恨加在一起，将来人痛扁了一顿，武力压制100%。董事长几人回来时，日方代表已经被打得鼻青脸肿，这桩生意也彻底黄了。董事长十分生气，当场就辞退了兄弟俩。老爹见状也递交了辞呈，一家人就是要整整齐齐。当晚，大功告成的胡真准备跑路，担心车文杰父子报复，他睡觉时还在胸前塞了块铁板。果不其然，夜半时分，车文杰拿着一把水果刀和老爹一起蹑手蹑脚地进了房间，接着从背后掏出杀伤力极大的混合型带火焰秘密武器，一个生日蛋糕。原来今天是胡真的生日，从来没有人帮他庆生。胡真有些感动，父子3人吃了蛋糕，喝了小酒，闹腾了一晚，沉沉睡去。胡真率先醒过来，他给车文杰父子换上干净的衣服，将2人安置好后拿着行李离开。最近的相处让胡真有种他们真的是一家人的错觉，但是假的就是假的，他是时候离开了。赶走车文杰的金墨基神清气爽地来到公司，他给胡真打去电话，表示支票马上寄过去，但是还想请胡真最后整一次车文杰，让他永远翻不了身。胡真当即拒绝并挂断了电话。香蕉无意中听到了2人的谈话，他来到整蛊办公室，确认电话那头就是胡真后，质问他为什么要这样对车文杰和老爹，希望他能将真相告诉父子2人，然后一起对付金墨基。胡真表示自己发过誓不能违背整蛊条约，不然就会一辈子没有女朋友。香蕉当即保证说自己可以当他女朋友。2人来到车家，车文杰出去找胡真还没回来，只有老爹一个人在家。胡真将来龙去脉讲给老爹，一通锁喉加巴掌套餐后决定原谅他，并帮胡真一起说服车文杰。没找到胡真，车文杰闷闷不乐地回到家，老爹向他说明了原委，旁敲侧击问他能不能原谅胡真。车文杰表示只要3秒钟内胡真出现在他面前，就有的商量。第2秒胡真就顶着鸟笼冒了出来，车文杰埋怨几人在联手整他，气冲冲地出了门。看到程乐乐以后，他觉得终于有一个能相信的人，结果又是一个晴天霹雳。得知了程月乐是董事长的女儿，车文杰觉得自己被全世界耍了，头也不回离开了家。被胡真拒绝后，金墨基就找了整人之霸来对付车文杰几人，更是趁着他和乐乐的感情危机趁虚而入。为了避免夜长梦多，当晚就准备举办订婚宴。胡真和老爹找到喝得烂醉的车文杰，3人偷偷混进了乐乐的订婚晚宴。
大闹一通，不仅成功挽回了乐乐，胡真也打败整蛊之霸，坐实了第一整人高手的名号。事情结束后，胡真的老妈美玉也来到现场，她和老爹互相认出了彼此，两人几十年前有过一场露水情缘。胡真和老爹也确实是亲父子，缘分就是如此妙不可言。